太傅，公主，臣来接您回家。家。 来的群演，太傅，这是公主，请公主。按照规矩，您应该拥有保姆八人，乳母八人，此外还有专门服侍公主衣服、被褥、针线上的人，负责洗刷浆洗负责照明灯火的人。 服侍公主饮食锅灶上的人，总共应该有四十人。而如今，臣四处寻找，还在网上挂了所谓的招聘，但应聘者寥寥无几。服装还是统一的，也不知道小赵是从哪个剧组接的。而之前的赵姑姑，现已被任命为掌事姑姑，统领这些宫女、呃。为了配合穆老师。 招招可真不容易。公主本应该再有四十名太监服侍，可是臣四处征召，却一个都未招到。唯一符合要求的人，不肯净身服侍公主，已被臣逐出别墅，白天方可出入此处。唉，臣恨自己无能，请公主降罪。请公主降罪。嗯、呃呃，太傅，你快起来吧，快起来吧，起来吧。 太傅、啊，这排场已经很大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不用这样的太，太傅。公主仁德义善，才不责怪臣办事不力。公主，请上楼看一下，臣为您精心布置的宫室。嗯，还有惊喜啊！公主，请。 公主，请进。公主，里边请。 公主弹的真好，谢谢太傅。公主，往里边走。御泥坊。 这是太傅准备的吗？此莲以国色牡丹为纹，鸾鸟盘飞其上，承袭皇家宫廷技艺，九道水飞法，用之可使人清肌如玉，乃公主的御用养颜之物。这你都知道？花想容玉莲，承袭贵妃先清后养护肤之序，可享花想容之貌。 成绝代风华之美，公主一定会喜欢。要这上等的御用妆奁。嗯。嗯嗯嗯嗯嗯嗯